第405集，雇佣八品金身强者，让他们输送不灭物质，方平都可以想象，绝对不是小数目。不过真正可以花钱解决，那也不是事儿，反正他现在对金钱的需求不大。李老头无所谓道，我怎么知道，一般情况下死了就死了，哪有几个人雇佣八品给他们供应不灭物质的，这玩意儿八品也看得几种，你问问老吴，他开价是什么价位。吴黑山黑脸道，老子不干这种事儿。开什么玩笑，真不是钱的事儿，很难补回来的，这也是八品的根基，他还准备突破九品呢。上次吕凤柔是他老婆，方平可不是，再说了，方平有钱未必顾不到。说是这么说，吴奎山还是摸着下巴道，真要开价，八品出价可不会便宜，也不用一定局限于国内，老外也有不少八品，一个人少输入点问题不大，找个七八个人那就没问题了。一个人，小子价钱可不低啊，你让八品消耗根基帮你，没有十位数别指望。方平脸都绿了，别逗了，十位数那是十亿起步，雇佣了七八个他还不得破产呢，再加上能量精华泡澡，那算下来最少也得百亿了。合着这几位的意思是这一次的股份收获全都填窟窿了，他一个五品武者花费百亿锻造半金身，能让七八品都破产的，大部分七八品都没这资产。吴奎山见他肉疼，无所谓道，要不你就继续保持这样子，反正也没什么，死不了，还真别说，你就算现在血肉内腑都破碎了，活成骷髅也未必会死，要不试试。方平脸色漆黑，我才不是。想到这儿，方平忽然道，校长，如果我锻造了半金身，那是不是不用淬炼经脉和血肉了？废话，锻造半金身本就是一种淬炼重塑，自然不用了。那就是一步踏入五品巅峰。方平眼睛都亮了，这么算的话自己未必会亏呀。一旁的李老头插话道，你就算踏入了五品巅峰，问题也严重了。啊，怎么了？李老头沉吟道，你筋骨成了，锻造了半金身，精神力也强大无比。小子，你封闭三焦之门，可能会有不小的麻烦。封闭三焦之门和这些有关系吗？当然。李老头解释道，所谓的封闭三焦之门，就是封闭自己体内的能量不外泄，气血之力，精神力，骨髓之力，筋骨之力，都是你的能量。别人在六品境要封闭的只有气血之力和薄弱的精神力，你呢，你要封闭着所有的力量纳入三焦之门，可想而知有多难。李老头说着忽然笑道，你就慢慢磨吧，小子，我成九品了，你都未必能把三焦之门封闭了，这下完蛋了，你之前要是不这么强，还未必需要多久就能封闭了三焦之门。方平脸色一变再变，别逗我。一旁的吴奎山也补刀道，还真有可能，三焦之门封闭其实就是将自身的力量封藏，不过你封藏的话，你的三焦之门会积蓄更强的力量，自保威力会很大的。李老头接话道，他天地之桥也强大，自保威力也大，到时候一起自爆，炸死一个七品都没问题。陈耀廷玩味道，再配合上半金身，说不定还可以让人配合炸八品试试，这小子未必可以成就八品，可炸死了一个八品也值了。
几人你一言我一语，方平脸色漆黑，低骂道：谁自保？我傻啊，臣要封闭了三焦之门，一日入八品，半月入九品，我干嘛要自保？这话一出，刚刚讨论的热闹几人忽然安静了下来。李老头一脸讪讪，他现在真有些担心了，这小子到底会不会比他更早进入八品境？三焦之门封闭，虽然力量越强越难封闭，可力量越强也代表自身越强，其实对封闭门户也是有帮助的，还真未必会耽误多少时间。他们讨论的热闹，后方的王金阳觉得自己应该离开，总觉得自己落伍了。我真会复苏吗？王金阳心里有些渴望了，再不复苏，就现在这速度，哪怕比平常人快十倍，和方平这混蛋比，也差了一大截。他花钱砸到五品巅峰，未必需要多久，人家都开始讨论雇佣十个八个金身强者给他断金身了。九品绝巅的子女都没这小子奢侈吧？说说聊聊的，在方平的热情邀请下，几人也的确有些累了，一起去了方家。半路上，方平遇到了几位阳城的武者，讨要了一件军大衣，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，手上也戴着皮手套。自己这副鬼样子，方平是真的有些无奈。上楼的时候有些羡慕道：郑明红很牛啊，拍成骷髅了，说恢复就恢复了。你到八品你也行。乌龟山随意说了一句，方平调侃道：嘿，李老师不行。李老头也不吭声，伸手轻轻摸了摸方平的脑袋，捏得方平脑袋嘎吱作响。其他人见怪不怪，方平自找的，闲着没事非要拿李长生开涮。等方平敲门，家里人都没睡，也没心思，一见方平回来了，父母都常常舒了口气，方圆也高兴地围着方平团团转。家里人不认识别人，不过李老头他们见过，还是认识的。看到李老头，大概猜到是儿子学校的老师们来了，李玉英急忙招呼一声，进了厨房就开始做菜。年夜饭本就做了很多，几个人到现在其实都没吃。吴奎山众人也没客气，在场的众人除了王金阳都比方平父母的年纪大，包括唐峰看起来年轻，也是50岁的人了。见方圆不断在四周团团转，方平忽然低声笑道：说实话，刘总计划其实也不错。吴奎山看了他一眼，方平轻声道：真到了那时候，我也想让我家人过去。他自己是不会逃跑的，可家人谁没私心？他不想自己家人安全吗？之前吴奎山愤慨，方平其实也觉得不爽，可现在想想，不给自己点甜头，他还真未必能踏踏实实的死战到底。吴奎山轻声道：就算真实行了，你妹妹还有希望，其他人……他没多说，不可能带太多人走的，方圆还有戏，方平父母年纪大了，不会带走的。方平笑了笑，也没说什么。聊了几句，李玉英端菜上桌了，方平忽然道：爸，家里有酒吗？有，我去拿。有些局促的方明荣急忙起身去拿酒，方平也不拦着，等父亲走了又叹道：喝点酒算了，不知道会不会漏。几人想到他的情况都忍不住想笑。刚凑过来的方圆一脸好奇道：什么会漏啊？方平下巴指了指王金阳，笑呵呵道：说你王哥呢，他肚子一个大洞，吃饭会漏的。王金阳一声不吭，大哥别说二哥了。打趣了几句，方平这才正色道：校长，王哥之前复苏不灭物质了。嗯？几位强者瞬间视线看向王金阳，王金阳依旧保持沉默。吴奎山沉声道：
真的复苏了。对，有意思了。乌奎山凝眉道，这么说的话，古代强者真的复苏了。陈耀廷不是太了解情况，方平见他疑惑，解释了几句。听到这些，陈耀廷震惊道，古强者复苏？今天这趟赶来，知道的事情是越来越多了，有些事儿是之前不确定，现在确定了，有些事是完全一无所知，现在也知道了。陈耀廷说着忽然道，荆南五大也有变异武者。几人纷纷看向他，陈耀廷吐气道，是一位导师，五品境的导师，局部出现了变异，手骨变异，和方平类似，产生了筋骨。筋骨？乌奎山沉吟道，只有手骨筋骨吗？对，这种局部筋骨化其实很罕见的。陈耀廷解释道，之前我还疑惑筋骨化，一般情况下肯定是全身骨骼筋骨化的，这种单独部位筋骨化完全不符合逻辑，毕竟颅骨非筋骨，怎么可以单独变异？现在想想。陈耀廷敲了敲桌子，沉声道，也许是不灭物质产生的影响，他们的本质就是精神强者，所以出现局部异化就不奇怪了。五品？乌奎山问道，这些人变异的时间不同，是不是有什么不同的地方？王金阳和李寒松好像都是从小变异，姚成军大概也是，只是精神力达到外放，四品才凸显了出来。黄景接话道，会不会和生前的实力强弱有关？有可能。王金阳这几位都是整体的一个变异，会不会代表生前实力比八品更强？方平生前是不是更强一些？这几位讨论的热闹，方平和王金阳都是满脸黑线，别生前生前的行不行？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已经挂了。方圆是一脸懵，他完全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，轻轻推了推方平，小声道，哥，他们在说什么呀？方平忽然笑了起来，也小声道，啊，说我们生前的能力呢，就是赚钱的能力，你哥赚钱能力最强，懂了吗？方圆似懂非懂，也不细问，又道，哥，我现在能突破成武者吗？方平微微皱眉笑道，不急，你还真想一直这么小个啊？正说着，乌奎山忽然道，其实不是不可以提前突破，当体内骨骼蕴藏一些能量精华，是可以在突破后让骨骼继续生长的。方平，你恐怕不知道，不少留种计划的年轻人都是这么培养的。方平闻言笑道，真够奢侈的，就为了早几年突破成武者，用能量精华蕴养骨骼，也就是这些人的祖辈都是顶级强者了，为了安抚这些顶级强者，政府真的不遗余力，当然未必就是政府提供的，可能是这些强者自己提供的。不会爆体吗？能量精华很温和，高频一般都可以做到将这些精华封藏入他们的骨骼中，等到了时间自然会渗透出来，继续蕴养骨骼。乌奎山说着又道，当然耗费不小，不太值得。提前几年突破未必有多大好处，不过人家有钱任性，对绝巅强者而言，有时候其实还是可以获得不少能量精华的，这些强者杀九品妖值其实也不难。方平看了一眼方圆笑道，再说吧，不急。对了，校长，那些人强吗？还行吧。乌奎山其实知道的也不是太多，不过想了想还是道，
我曾经是见过几位的，怎么说呢，有至强者长辈从小就天才地宝不缺，加上提前突破，品级都不算低，20岁左右的五六品也不少见。当然，吴奎山又笑道，放心吧，再天才再有长辈培养，七品没那么好进，精血合一都难，遇到你们劈死几个六品的不难。别太当回事，没到七品境，就算真的精血合一了也没什么，唐风一个人能灭了一群，不过这些人也就欠缺一些实战经验，其实也有一些强者不愿意子孙后代真的成了气血武者，还是有一部分人在地窟历练的。说着吴奎山又悠悠道，我甚至怀疑有部分人也许在禁区历练。方平闻言眼神微动，一旁的王金阳不由道，禁区？方平侧头看了他一眼，很是同情，唉声叹气道，王哥，南武真可怜啊，算了，回头我给你寄一点资料吧。王金阳脸色发绿，用得着这么打击我吗？不过南武真的好可怜，他们讨论的事儿就没有几件他知道的，禁区是什么他都不太清楚。聊了一会儿，方明荣搬了一箱子酒出来，一般的低品武者是不会饮酒的，非武者连一些零食都不会吃，不过到了方平他们这地步那倒是无所谓了，内府淬炼到这个地步，就是钢铁他都敢吃。大家虽然都到了不吃也不饿的地步，此刻却是都没在乎这个，吃吃喝喝的。方平站了起来，举杯道，我敬诸位老师，今日为了我的事，老师们不远千里来救援，这恩情我方平不会忘记，希望年年岁岁都有今朝，都能过一个团圆年，吃一顿年夜饭。人类必胜！众人纷纷举杯，各有所思，而方平敬完了老师又敬父母，最后才举杯和王金阳碰了碰，笑道，今日你舍命相救，客气话我就不说了，天南地窟开，我陪你一起。谢谢。应该的。两人碰杯，一旁的方圆也举着小酒杯，里面是果汁，一边和方平碰杯一边问道，哥，地窟是什么呀？方平淡笑道，就是邪教武者的大本营，这些家伙这次来袭击我，你哥也不是好惹的，过些天我实力强大了，去杀他个血流成河。对了，不许对外透露，知道吗？嗯。方圆重重点头，又咬着银牙道，我变强了，我也要到地窟去杀人。刚说着，方平一巴掌拍到了他的脑袋上，没好气道，你安安心心在家待着就行，杀什么人，你哥我还活着呢，用得着你替我出气啊？此刻的他也不介意稍微透露点消息给父母妹妹，到了这时候，方平觉得用不了多久这事儿全民皆知，他说是邪教的大本营，也许政府都会这么宣传，方平现在都开始怀疑邪教还存在，是不是就是用来背锅的，地窟强者杀出来了，破坏了城市，杀害了民众，邪教的锅，地窟的出现，邪教的锅，总之坏事不好解释的事都是邪教的问题，这样一来很多问题就简单化了。方平想想，政府到时候这么宣传的概率不小，顺带着一些一二品武者历练，也可以找邪教的人，杀他们比杀地窟武者容易。有那么一刻，方平都产生了一点更深层次的想法，邪教到底是不是有人故意弄出来的，将一些心思不纯的武者都给弄到邪教去，给他们一个大本营，去除杂质。说实话，方平一直觉得人类武者都纯良的有些过分了，不管武大的武者，军部的强者，包括一些其他各界的强者，真的是好人居多，大家团结一致，
内部就算有纠纷，也很少会爆发出大规模的混战或者内讧。不仅仅只是因为地窟的存在，也许邪教的存在也有一定的作用。一些心思不善的武者，指不定都被邪教弄走了。真要是如此，那就有意思了。方平心中呢喃一声，指不定现在政府手中就有一份最详细的邪教武者名单，真到了大战的时候，政府瞬间出手覆灭全部邪教武者，到时候都不用太担心人类内部出现问题了。有些觉得自己隐藏得很深的邪教高层，说不定啊，早就被盯上了。再想得深一点，要是最后来一个教宗，就是人类高层派出去的间谍，呵呵，真是想想都觉得刺激。未必不可能啊。方平晃着脑袋，大佬们的想法都很复杂，和他们比，自己就是个愣头青，哪怕加上前世一些生活阅历，那也没办法和这些人比。这些身居高位的顶级人物，真要用起阴谋诡计，方平远不是对手。